OK， 各位大家好，我是 Leo， 今天要来玩《世纪帝国2：罗马归来》DLC， 终于正式上线啦！那这一次呢，我玩的是这个米诺斯人哦，船只费用减30%，复合弓箭手射程加二，有点算是不列颠这种感觉，而且农场工作效率还提升10%，而且看起来蛮不错的，没什么太大问题。那这个游戏的开局跟我们原本的思路是不太一样的啊，一开始要先下这个魔法，一个人去盖。然后其他人先吃果，为什么要这样子呢？因为你待会就会断村了，这个断村速度是极快的。我刚刚研究了一下，极限电缆已经打赢了，而且打快攻是非常容易的，基本上你直接爆工兵无脑 A 就可以了。这一把我就故意不出兵，我们就刚刚能农到最后个时代，再来打个大后期看会发生什么事情。因为我还没玩到大后期过，我现在只知道。出兵压死人是很简单的事情。好，这边要赶快先伐木了。这把我应该会打直城吧？这边当做一个直城浇水。好了吗？要看塔，要看塔，要看塔。好，两个人伐木，然后村民直接往外去找大象。好，一直出去之后，就去把这个村民放回去伐木。哎，前面就入穴杀小了，随便敲了，随便的，现在受不了，受不了，这个找不到大仙会很难受，而且会断村。那房子呢是一个30，那村民这是一个50。哎，放大仙。死哦！那大象拉的时候注意哦，不能直接拉回家，要稍微这样抖动一下，因为大象走很慢，不知道他们是卡巴还是怎么样，走得非常慢。然后呢，这村民也不能先打，因为先打的话很容易把这个大象给打死。不知道为什么这大象跟纸糊没什么两样，你看马上就倒了，怪怪的，倒得非常速度非常快。好，接下来出来的村民又要再继续探路了。我会把家里炭米，然后木头继续挖，然后又要再盖房子了。这里稍微补一下洞好了，干，补了洞才看到我大象。啊，这个就是《世纪帝国》熟悉的味道，太东巴了。Let's go, let's go。回来一样把这个大象打死，好，就随便补了。待会儿就要来下这个伐木场，一样一只村民先出去，那先让后面村民继续伐木。对，我们不断村是为重点。顺便建筑学一下，看到这个地方还蛮不错的。好，村民开始往前走，下一个储藏井。那这个储藏井有个细节。就是它可以放木头跟肉，这个打猎的肉，所以这个肉其实可以往前稍微靠一下。好，补点村民，去伐木，我也把这个村民伐木工可以移走，这个把它伐干净。好，所以就可以开始吃大象，把大象肉吃一吃。吃干抹净。好，那这一村就去往前走吧。感觉不行。好，等一下时代升级，变成工具时代，从黑暗时代啊，这个应该算石器时代吧。好，升级到下一个时代吧。接下来我应该想要怎么回家呢？因为木头在这个时间点是蛮缺乏的。所以怎么围就会显得比较重要一点。这里是怎样牧区过不去的？哎呦，天图是不是？也像。再往前走一点好了。家门面确实不好围。这里补个房子。右边呢？右边补个军营。好。
那这边要赶快吃肉，再给我挖石头。是这个散弹战矛，好丑。好，这边直接下个伐木场吧。我觉得这边的村民哦，可以直接去吃鹿肉了。不然右边村民哦，要跑去左边，有点花点距离啊。虽然木头可能会不够，生死带，我应该要再多安两寸。果然肉是不够的，这个配置有时候准，有时候不准。多下这个伐木场就差蛮多的，时代就会升慢一点点。好，再稍微绕一下。围住这个金矿哈，这个金矿稍微围一下。好，一样不断村，好，下四级。那要升级农田科技的话，是要从四级升级啊，这个非常重要。好，那打鹿肉的话，要两只村民全部击中。试一下，试一下。好，这边远程打鹿肉吃的差不多，准备要来升级了。我们这边稍微断村一下，升级并不是很流畅。我敢对面击。哦，升工具而已啊，看来是我升早了，对面好像也是要直城哦。好，先升上去。哎，我发现我不能升，为什么？没有下射箭场，以及，飞吧，我是智障。好，回头伐木。继续围家，我们拿出二代职人精神，能围就围，围烂。啊，这个游戏升这个围墙是需要升级科技哦，才能围围墙，相当珍贵。稍微笑一下就好。OK， 升级升上去。那我先点伐木科技好。有点穷了。好，部落吃完，准备要来赏农田了，不然要断肉了。哇，丑天！好，赶快补下这个一级农。就有时候低调农田就会出现 bug。一级农来不及填，算了，我先撒一圈再说。我要来挖黄金了，打个试春来吃鸡。先按几只工兵好了，我有点怕、啊，对面直接过来我就爆开喽。那这游戏要特别注意的是，弓箭手是不能升级上去的，你要升这个强化弓箭手，它才可以变得比较强一点。这里有果子，不吃还不吃，我是个白痴，没错。你没看到我，你看不到我，你看不到我，看不到我。干嘛？他的弓箭手跑进来了，我很害怕，我害怕极了。我再看一下。天天，他是弓箭手助手，剩一下，干什么？剩下一个人在挖金。好，先升这个强化工才能用，看起来是哦。先把下面那只点掉好了，感觉那只有点危险。
好，升级弓箭手。那里继续围死。哎呦，对面的兵来了，投石手一大堆。来补一个马厩，看可不可以堵死。吸引他一下，给我啊，笨蛋，给不到。哎呦，好痛，对不起。弄到我瑟瑟发抖。来一只骑士哦，吓他。他干，你怎么走进来了？啊，你吓死我了，大哥。收身，收身。安内不杀，安内不杀，安内出代级。杀我村民。他妈屠村！顺带一提，这个游戏哎呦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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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倒了！顺带一提，这个游戏 TC 不能射箭。哇，这是我最不舒服的地方，玩起来相当不舒服。而且投石手打骑士怎么这么痛？有点看不太懂，不应该是这样子。哎，他怎么没在生产？被没人到是不是？快逃啊！完蛋了，我该不会连极限电脑都打不赢了？你这边投石手 counter 白痴。好，强化弓箭手，直接下去。哇，终于生活可以自理了。哦，舒服舒服。啊，这个游戏骑兵还是蛮好用的。看，啊，这果然有洞啊，还是可以走进来。Holy shit， 包我了。好，回到这样差不多。是谷仓嘛 ？OK， 接下来把自己的兵重新集结一下，然后补一些黄金。怎么样？万里挖金，五个人挖金，木头。那我要来开 TC 开农，先把外面这个圣物区域拿下来。那个他会怎么说？会有点麻烦。好，下来他就不会倒数这个废墟了。哇靠！怎么又来了？啊！多，射箭，围超，再围超，围超再围超。好，补下这个四辅中心。好，回来拯救一下，太可怕了。那，我觉得骑士在家里算了，骑士打这些投石手很好用。现在继续围。嗯，这是万里长城的 snake。好，补下一个城镇中心。啊，城镇中心是一团圈圈的东西哦，看起来蛮微妙的。但这一版的城镇中心是不能射箭的，所以这个城镇中心没办法做防守用途，所以要特别注意一点。你继续往前走，只要是这个官兵护甲。没错。好，这一版的这个射箭哦，其实蛮酷的。你看这个箭会直直飞啊，哎，很准。那，我这个有点像是不列颠的文明。所以我可以利用自己的射程优势哦，去射对方村，这样子一直射一直射，修烂，哎，很爽，
好笑好笑。再补两个射箭，直接大爆射一波，不远了不远了。这个再演下去，我真的要出事了。好，四级补下二级农。两根箭塔，一箭射箭。那由于对方 TC 不会放箭，我就很舒服的直接走进去了，演都不演。好，这边直接爆兵，弓箭开射，哇！罗马归来，长弓兵是什么？弩炮，马弓战车，嫩的。补下房子，也赶快再撒农田。好，把对面给射爆了。从苗就去补，就该做的事情都一样，做的事情不变。该射射的时候该射射，该嘟进去的时候就嘟进去。我们说箭矢的部分跟骑兵的部分，不要想太多。好，我们其实也过来可以绕一下。好，我们直接大撒农田，撒烂。呜呼，呜呼。这蛮强的呢。好，我们今天拿下了许多优势哦。拿下了所有的圣物，那个废墟哦，不是圣物。好，我们撒一个八宫格。哦，因为现在撒这个波兰大庄园，撒起来其实蛮舒服的。哦，对面应该是被我打烂了，应该是赢了。只要出工兵就可以打赢极限电脑，这游戏就是这么的 easy 简单，娱乐。然后补下黄金喽，先卡人口喽。会跑的生物哦，叫谷物吧。像我们还确定谷物是可以干嘛？咻咻，哇，很不猎点哎！咻咻咻，对手不会反击啦。这些电脑是傻傻的，看来一打二比较刚好，一打一好像有点过于 easy 了。先补点科技吧，不知道有什么东西啊，再来看。市府真心城镇中心，还有什么？工程器制造所。不对不对，我们不能打死他、欸，打死他有结束了呢、欸。我们放他一条生路，退回阵线。稍微探图。啊，不能太快让他投降，他会投降就玩不到了。谁？嘿嘿。卖点食物，食物太多了。好，开始浓起来了，有浓的味道了，经济爆起来，最喜欢爆经济啊。这游戏的箭矢也很痛哎、欸，打这个城镇中心伤非常高。好，来点一下其他的科技吧。但这么多储藏井都可以升攻升防御，感觉有点微妙，就是。他怎么突然决定大反攻了、啊欸？怪怪的。难道你根本没有软？难道小丑是我？不可能，不可能。走，出发，开搞。什么学院？红石车，那你看看，多神论，牧师可以干嘛？招神单位。一样
干家不对，对面 TC 怎么这么多啊？哇，到处都 TC 哎、欸！看 TC 按不用钱的、欸。哇，对面打得比我还浓，太狠了！一直觉得我自己很浓，殊不知一三好一三高。这样好像要认真打，这个感觉让他不出事哦。看这弓箭好强啊！好啦，这个也出一出，我都按一按，不管他了。我改一下这个，我、哦、不知道这是什么，按下去就对了。火车也是，按就对了。哦，僧侣，僧侣可以移动吗？可以。水洗移动，我看起来玩法也是跟二代后期差不多的感觉。哎、欸，你怎么投投屁投？我还在铁器时代，你不要！被割了那么多嘞！啊，好，我们来看看经济吧。食物、木材、黄金、啊、都赢，但是免赢。奇怪了，我以为他不会投的，那他刚还出兵能反击，还以为他经济超好，是不是？他经济跟我想象中的压烂。好啦，那我们就来看一下下一场吧。好，那我们来到第二场比赛，这场比赛是玩的城堡。城堡我应该会用一个开农的方式哦、喔、来教训对手。哦，但也不太一定啊。到底是我教训他，还是我被教训呢？这个其实也不太好说。不哭哦。好，那一样开局吃果子，七个人开吃啊。那一样盖两栋房子。这个画面真的很像是一代，真是一代 DLC 吧。好，你赶快把米弄到七个人。那这边很早就看到大象了，可以考虑去吃一下。但大象的话也是需要村民哦，所以等村民再多一点的时候再吃就可以了。要先伐木。好，那我这场比赛玩的是罗马啊。罗马的话，建筑费用是减10，建塔、城墙、世界奇观除外之外，建塔费用可以减 4%， 其实蛮多的。所以打一个早期建塔前压给对手压 Z 好像不错，或者防守都可以。好，那一开始先两个人挖一下。前面可以稍微放一个人去。好，盖两栋房子。好，这样就可以上到城堡赛了。那一样24P 或25P 上就可以了。牧区在哪里呢？看起来这比较茂密，应该在下方。没意外的话，应该也是打一波开农，然后反击对手的一个打法。再盖一栋好了，多一栋比较安心。差不多该去吃大象了。那待会大象吃的时候，要靠这个村民哦，伐木村民去吃。那大象大的时候记得要多打几下，不然大象容易被打死，而且它移动速度慢，很容易就会被跟丢。像这样子，好，死掉，对。当然就有八个人了、喔，可以吃大象。这一个人就继续伐木吧。好，两个人继续维持伐木。好，这一村出来盖个房子，就可以再去拉一下。左边看起来牧区也蛮多的、欸，现在在思考，但这个伐木场要下哪里比较好？先盖一座房子再说。那另外一只就直接走出去哦，看一下这边的地形如何。
好，打大象呀！你看，打一下就不理你。哎，不懂，哼，很气耶！看了就觉得 ，what the fuck， 快移动好吗？这种感觉。好，直接下一个储藏室哦。这个储藏室是可以放肉跟木头的。好，接下来就是疯狂采木头，因为待会木头一定会不够。还没看到我的路区，然后想一下这个路区在哪里。右边看起来是围死的地带哦。路在哪？哇，我的路该不会在后面吧？看起来挺像的。好，那我决定25P上风，上下一个时代哦。下个时代是青铜时代，现在是石器时代。好，用村民稍微探一下图。哦，主金在里面，不错。哦，对哦，分数怎么那么高？好，看到了这一坨鹿群。那我就可以把这个村民派来过去吃一下鹿，在这个位置啊。OK， 那就会离这个比较近。好，继续在前线盖房子。不了，那果子这时候会吃的差不多，就可以考虑要不要去伐木，或者是到左边开经济。这感觉这一场吃果子吃的比较快，我的错觉。算了，我们去吃鹿好了，我怕等下鹿会不够。靠，第二戳在这里啊！非常奇怪，怎么一下都没有了？我记得这要吃一段时间了。好，好，稍微围控一下，盖的人不要太多，这样才资源的效率会变差。好，多的就来补一下这个木桶。又给我虎视眨眼。好，这里赶快补市集。当然是补木头，应该没意外的话，应该是很快就可以上到赛。好，升时代。有多妈的三个鸡，忘记下射箭场，然后奇怪，好像少做了什么事情，均匀一下，忘记下射箭场，尴尬尴尬，丑一丑一。好，升级青铜。好，那记得这个四级是拿来升科技用的，先升伐木，再升农田。我看一下右边是什么。好，一级农业补下。哦，这边蛮适合开 TC 的哦，开两个 TC 也不会嫌多。然后这个成长可以低一点。低。哇，这样就舒服多了。好，右边就是我的经济区了。然后升级是补偿箱这边可以升级工坊。那工兵的攻击好像不能升，只能升防御力而已。先升那个瞭望台哦，感觉这个感觉等等会用到啊。好，很好，拉一根箭塔在前面好。好，金矿开采。好，补一根在前方。稍微围一下建筑学。好 ，TC 要先补下这个政府的科技哦。那我会先补下二技能。
好，五下之后 TC 就可以开了。这边村民继续，这边也开一个 TC。好，这边就可以原地下农田。好，这里补下二级木。好，经济就要起飞喽。那一样农田这个先不要用好，因为二级农还没有好。OK， 二级农好就可以把这个农田撒干净了，就可以吃到二级农的效果，400多肉，舒服。开农，开农，开农。现在我们有明显的时代优势了，感觉可以在鬼子更前面一点。田好丑啊！好，三 TC 开农，但没有肉，我们赶快去撒农田。这就是经济科技升太快的一个问题，就是你很容易会断肉，然后就导致断村。Go go go！ 看到对面的。只是上二级农还是太浓了吗？OK， 那接下来就差不多可以去盖下一个 TC 了。TC 我应该会下这个位置啊，里边一点好，啊位置不太好。稍微补一下农田，再继续补，这样基本上就不会太断村了，断村就会的问题就会少一些。我们要杀，我也拿一些伐木工去补农田，不然待会农田的地方人一定会过多。好，这里补一下城镇中心。那房子还要再拉个一村继续补。就你了。好，这里补下房子。这个城市化要到帝王时代才可以点，还是现在可以点？需要石头，试试看好了，先去挖石头，用石头挖一挖，就可以上。OK， 二级农，二级木，三 TC 开农。好，石头开采差不多，开始补农田。好，城市化先点点看好了，这样可以点了吗？350木。哦，暗暗的不能点了。哦，那也是要升时代才可以点。我懂了，好，接下来就不需要这么多的人去挖石头了，因为石头现在没办法产出经济。OK OK， 经济越来越好，农田继续撒，可以再补一下农田哦。啊，好浓啊！这家伙好浓啊，好惬意啊！一直农田，一直爽，没人会来打我，真舒服。房子继续盖，
我看一下装。在多罗州卖一下，打人口，尴尬。稍微要来判一下这个全自建筑了。全自建筑应该是下个什么 BK 之类的吧，就可以强力推进啊。然后再下个修道院，应该就这样了吧。好，我们继续按。然后轮走技术，攻击要补了。好，神时代还是慢了一点。居然可以升了，盖 BK 就可以升了。好，那接下来这两个 TC 继续补村民。这边就来补军营，好，军营开始往外扩了。好，攻防开始升。我还是有点搞不太懂，为什么攻防都是要用这个储藏井才可以升哦、喔？这对我来说是一件蛮奇怪的事情。这样开顶就点了。好，补下更多的建筑。这里瞭望塔也差了根几根哦、喔。看下前线到底在干嘛？剩下攻防。根据你的数量，还有 BK， 好，再继续补。持斧战士，是打持斧战士吗？怎么觉得越打越习惯、啊？医院单位都输家属合身，点的啦，不管什么我都点的啦。干，是不是点错？不知道点这个扩建是才对。点那个棒好像没什么录用哎、欸。拿着扩建冲吧，分好攻防。哇靠！对面这个是什么？适用于攻击弓箭手。啊，是这个吧？看这一把是不是又要凉了？我觉得怪怪的。Holy shit！咚咚咚咚！哎，你在万里挖矿？
尴尬啦 ！BBQ 啦！一百肉，侦察兵，出点当肉盾吧，那怎么办？哎，快 ，Holy shit！但这把不会再输了吧？再输我就要吃自己了，就真的很烂了。不可能，不可能啊！这个没有理由再输了，再有理由的话，就真的很好笑了。喂喂，不见了，不见了。持斧战士，哎呦，有打出去的感觉咯，有 heal 咯，你还懂撤退啊，先生？嗯，还有什么可以点啊？三四东西都点完了，他这边转什么战象？下面跪，战象怎么打？战象怎么打？不适用于攻击骑兵。农炮有用吗？不知道哎，农炮有没有用啊？帮我们转中世纪陨石术试试看，说陨石术会有奇效。哦，看来弩炮挺有感的。OK， 常见兵就继续出。不下经济了，经济贼烂。好，开始往前推。我大罗马，条条通马路。啊啊不啊，哦，条条通罗马，通马路什么？攻煞小。那你们现在心声是这样子啊？我自己也觉得我自己在攻煞小。等一下。哦，投石车拆除大队 ，Let's go！
用钱淹死你。好，第一些村民，可以把人口空出来，转出更多的兵，给他更大的压力。来，弩炮过来。好，兵不断。OK， 有味道，有味道了。有打赢的味道了，各位。今天这一把稳稳的，弩炮打大仗有料。头车拆箭组，长剑兵、军团兵往前送。啊，好像开个城门了，这些兵看起来找不到进去的路。先抽兵继续往前插，深插是我的最爱。冲啊，军团长们！攻城，攻城！都更开始啊！好，这个军团长攻击是13+7，20攻，近防有8。远防3，攻击其实挺屌的，但是光是挺屌是没有用的。箭塔继续往前，这个警卫塔攻击是最高就是这样子，6，然后射程10，看起来是这样子。边手势 ，Open door，FBI，Open door， 开砸开砸，干砸死自己人！对啊，这个跟二代一样啊，这个会砸死自个人啊！天哪，好伤啊，伤爆啊！这时候开始受不了的感觉了。我卖一点食物，去挖他的石头，插更多的塔，但是他打出了狙击，受不了了，直接碾爆！哇，这场打得有点惊险啊，还以为会输欸。刚刚那一段上最早这个什么时代，铁器时代的时候，还不知道对面这个大象跟这个马弓怎么打。出这个弩炮好像也不是非常 counter 这个弩炮，就是最后靠我这个军团兵啊，直接硬扛过去了。但这个军团兵的远防实在太差了，一直被射回去了。好险哦！那幸好后面他们没有再转出一些奇怪的东西了，箭塔守住，然后里面转出弩炮跟投石车，轻松守住，好反推回去了。这三根箭塔看起来不像箭塔的东西，顶住了左侧。下方这边我以为是敌人架，结果他左边才是敌人架，瞬间赶快往左边攻，又拿下胜利了啊！看一下这个经济。经济只有木材小输，那食物赢了一些，食料31000，海金数15000，其实还不错了。那这场比赛打的也算是蛮嗨的。那我觉得这次《世纪帝国 DLC》这个罗马归来玩的还算是挺有趣的。有兴趣想要自《世纪帝国》的话，可以买一下。但是如果你只想玩二代内容的话，建议你还是别买了，这个买下去你会后悔。那如果你要切换原本的版本哦，就是按左上角这个。那如果你要切回刚刚罗马版本哦，就是直接切下面这个版本。那它需要载入一下。好，现在这样子哦，就可以载入好。好，那如果你要继续玩罗马版本，我就切换回来。但是有点像，就是你好像在去买 DLC 一代的概念，然后你只是在二代里面哦买一代的这种感觉。有点像是把决定版直接移植到这里来，那一样也有战役可以玩了、啊。那玩的文明其实也蛮多的，那我还蛮建议，如果二代玩腻的玩家可以尝试玩看哦、啊。其实跟二代玩法差不多，但有些细节上的东西也不太一样，而且人物啊攻击速度都比较快一点了，可能需要适应一下而已。好啦，那这次影片就差不多就到这了。那如果喜欢这次影片、啊，要帮我个订阅喽。那我们就下次再见，各位，拜拜。